Hello，各位投资朋友，大家早，我是林志龙。今天是12月26号早上10点半。那投资朋友，昨天呢，台股加权指数一根长黑，跌破了9600到10400点的区间。那短线上呢，跌破了这400点的区间之后呢，会开始往下9400寻求另外一个支撑。那在这边呢，多方的朋友在操作上面呢，要开始谨慎小心了，因为呢，9400再跌破的话，这边呢就是另外一个起跌的开始。那我们可以看到呢，全球股市呢，目前呢都已经跌破今年的低点，只剩台股加权指数还撑在这边。那空方的朋友呢，在这边呢就可以适度加大你的力道。那几个指标呢？因为美股呢昨天圣诞节而休市，那这几个指标呢都没有开市的情形。那这种跟到这边呢，就是简单快速的带过。那我们可以看到呢，原油呢在这一波呢还是呈现一个空头排列。从它进入熊市之后呢，我们就一路跟大家追踪原油这档商品。那原油呢如果持续重挫的话，对股市呢其实不会太好。但是呢，原油的重挫呢，其实也提供了我们另外一个机会。原油呢在这边呢，这种跟大家追踪一两个月，这档商品呢，00673R 的元大原油反应，你可以看到它这边呢，波段报酬呢已经来到了20%。那原油呢，如果持续重挫的话，还没扭转它的惯性之前，那这档商品呢，我们就是持续续报。等到原油的惯性开始改变之后，要开始反弹向上的时候，我们再调节持股就可以。那目前呢，原油呢看起来还是走一个大空头。那接下来呢，我们看一下美国公债殖利率跟美元指数。那公债殖利率呢，在上礼拜在前天呢，还是呈现一个空头排列下跌的情形。那至于呢，美元指数呢，则是走一个高档震荡。那其实呢，郑哥提的这三个指标呢，在台湾的证交所呢，都有相关的商品可以去做交易，美元指数也好，原物料商品也好，都有相关的商品可以去做交易。那郑哥呢，追踪了这么久，你可以去发现一下这些商品呢，有没有相关的机会。那再来呢，我们提到美股三大指数，那我们提到呢，在昨天有提到。美股的三大指数呢，不管是 S&P500 也好，或者是费半、纳斯达，在前天耶诞夜、平安夜的时候呢，这边都是持续的重挫。那美股三大指数跌幅呢这么多，美股三大指数呢也即将进入熊市。那我们可以看到，原油进入熊市之后呢，往后面又跌了一层两层，所以呢，这边呢，美股三大指数进入熊市之后呢，投资朋友，你也不要期待说它这边呢会反弹到哪边去，这边呢反弹呢都是要调节持股。那这边呢，美股跌幅这么重，短线上呢有机会酝酿一个跌升反弹，但是投资朋友你要提防，这只是一个死猫跳。那什么叫做死猫跳呢？死猫跳呢就是当股价呢跌了一段期间，跌了一段时间之后反弹上来。再次破底，这边呢跌了一段时间之后，即使是死猫，它也会反弹跳一下，跳完之后呢，再持续灌压。所以这边呢，你要提防啊，这边反弹上来之后，后面呢还有一大段的跌幅。目前呢，美股呢三大指数呢这边呢已经进入了中期空头格局。那美股三大指数呢，其实在台湾的证交所呢也有相关的商品可以去做交易，你不一定说要要去国外开户才可以交易。那我们可以看到呢，费半或是纳斯达目前呢都已经呈现重挫的情形。那我们回过头来看一下加权指数，加权指数呢，郑哥刚才有提到，它目前呢会现在9400到9600这个区间。那郑哥也有提到，万一跌破9400的话，这边呢会是另外一个跌幅。目前呢，全球股市大部分的国家都已经跌破了今年的低点，只剩呢加权指数呢还撑在这边。那加权指数呢这边撑在这边呢，摆明呢就是为了结账而来的，投信呢年底的做账行情，那这边呢还可以撑多久，这种歌呢是打个问号。目前呢，这种歌呢就是先看待这个区间。那这边呢，多方的个股呢，你要先稍微调整你的多方持股，那甚至呢加大你空方力道。那这边呢，这种歌还是要提醒大家，这个缺口呢非常的重要。如果经济数据衰退的话，十月这波下跌就是初跌段，那缺口没有封闭之前呢，你就要提防会有一个主跌段的到来。那这个缺口呢这么重要，郑哥呢已经提醒了一两个月了。今年的2月6号呢，缺口封闭了之后呢，后面呢才又搞了半年的多头行情。所以呢，这边呢，如果缺口没有封闭的话，你对这个行情呢就不要期待的太深。这边呢
顶多就是一个区间，那万一呢跌破9400，那就是一个麻烦的开始，这边呢就会开始进入一个主跌段。那再来呢，我们看一下这边呢有哪些个股呢需要先做避开的。那从11月27号开始呢，这种歌就一直在节目上啊，或是群组提醒大家呢，金融指数要小心。那我们可以看到，金融股呢在这波呢跌幅呢也是相当的重。那其实呢，金融指数呢跟我们刚刚提到原物料商品啊，或是美元指数都一样，在台湾的证交所呢都有相关的商品呢可以去做交易。那如果你有听这种歌去做金融指数，或者是避开金融股的话，那这种歌呢真是功德无量。因为你可以看到金融股呢这波呢杀得非常非常的重。那金融指数呢，这种歌在这边还是要提醒大家，当景气开始衰退的时候，这边呢市场会开始担心说银行贷放出去的钱会不会收不回来。那如果呢收不回来变成呆账的话，其实对金融股呢是一个很大的冲击。那这边呢如果景气衰退的话，企业呢会不会再大幅度的举债，这边呢也是打一个问号。所以呢当景气开始衰退的时候呢，金融股的成长前景就产生了疑虑。所以短线上呢，你的金融股呢还是要先调节出来。那再来呢，我们看到半导体，那半导体呢昨天呢也是呈现破底的情形，这边呢已经产生了一个很大的缺口。那仲哥曾经跟大家讲，半导体呢在经济衰退的时候会首当其冲。那我们曾经跟大家讲说，根据国际的半导体产业协会呢，这边呢它将呢明年的半导体成长呢从7%成长7%转为衰退8%，这一来一往呢差了15%。所以呢这边呢半导体类股呢你还是要小心。那当半导体呢成长不在的时候呢，另外一个族群呢矽晶圆就会受到冲击。那我们可以看到目前呢矽晶圆呢这一波呢已经跌破了这个平台，那跌破了这个平台，跌破了季线之后呢，手上还有矽晶圆的个股你一定要先调节。仲哥在之前呢群组啊跟影音上面都已经提醒大家，短线上矽晶圆你要先调节。那这边呢仲哥还是要跟大家讲，如果有行情的话，季线呢是一个很好的参考指标。我们可以看到这边呢突破区间平台的高点的时候，我们进场去赚了一个小波段。那仲哥提醒大家要避开矽晶圆的时候，我们目前呢也是赚了一个小波段。所以呢仲哥跟大家讲，多空呢都可以操作。那我们可以看到另外一档矽晶圆呢5483的中美金，目前呢也是持续破底的情形。那再来呢，我们回过头来看一下长期追踪的被动元件。那志宏哥呢之前呢有跟大家讲，被动元件呢短线上已经开始走弱，这边呢走弱的话呢，你手上还有多单的话一定要先调节。但是呢今天看来的话，被动元件呢反而有进入横向打底的味道。我们可以看到被动元件呢已经跌回了前波起涨的跌回前波起涨点。那这边呢短线上志宏哥还是不会照进，志宏哥会等被动元件转强之后呢才会进场去动作。那这边什么时候转强？站上月线跟季线。所以呢不管是华新科呢还是国巨，目前看起来都是横向打底的阶段。但是呢横向打底万一呢又跌破了这个区间的区间低点的话呢，那就又是另外一个起跌的开始。所以呢被动元件站上季线月线做多，跌破低点我们会去进场去做放空。那再来呢仲哥在群组呢或者是在影音上呢都有跟大家分享一档2449的金源店。我们在12月7号的时候呢有在群组分享，那在节目上呢也有提到这一档。那你不要觉得它走得很慢，其实呢不知不觉呢我们的报酬率呢也是超过了一成，它慢慢涨，天天慢慢涨慢慢涨慢慢涨，短线上累积起来呢也是超过了一成。那接下来新美期的空单，那我们在这边呢进场去做放空。那低价股呢其实呢也是能出头天的，目前呢我们低价股新美期呢这边空单呢获利也是超过20%。那仲哥这边要跟大家讲的是，你不管是做高价股也好，刚刚提到环球金高价股也好，或是低价股的新美期也好，你的资金比例呢还是要稍微调整一下。你不能说环球金呢买一张，那结果呢新美期呢也是空一张，那这样子呢其实呢你的比例上呢 balance 呢是达不到平衡的。理论上呢你100块股票买一张，那10块股票呢你就要买10张，这样你的部位呢 balance 呢才会平衡。那志宏哥呢之前呢有跟大家提到说，游戏类股呢在往年的第四季到隔年的1、2月呢，这边呢表现都会相当不错，因为接下来呢是春节效应，
还有寒假效应。那往年呢，游戏类股呢都会在这段期间表现相当不错。那我们可以看到6111，不好意思，这种歌这边代号打错了，6111的大禹资呢，今天呢在创了波段的新高。那这边呢，重要提醒大家是，游戏类股呢，随着中国大陆呢对游戏批号审核放行通过之后呢，游戏类股呢利多呢会一慢慢的发酵。那这边呢，我们游戏类股呢，短线上还是不要过度去追价，为什么？因为加权指数呢这边呢已经陷入9400到9600这个区间，所以呢这边呢买黑不买红为首要的原则，所以游戏类股呢之后呢，你就是持续追踪跟留意，追踪什么？追踪呢，他注册会员有跟着增加，或者是说呢，这边呢中国大陆呢对游戏批号审核有放行通过的，那这边呢游戏类股短线上就是以这样的操作。那这边呢观盘重点跟大家做个总结，这边呢指数呢跌破了9600之后呢，多方部位你要开始减码了，那距离封关呢只剩三天，这礼拜呢只剩三天，三四五三天，那倒数三天呢，你还是要持续追踪投信这边买了什么，然后卖了什么。只剩三天呢，投信呢会加速的去做账，那这边呢他买了什么，就是有机会短线上跟着上涨。那至于结账卖压，你就要去关心一下他到底目前在卖了什么，包括矽晶圆，我们刚刚之前就一直跟大家提醒矽晶圆呢有结账的卖压，所以呢这三天呢你要好好调整你的持股，去观察一下目前呢投信买什么，那投信卖什么，那短线上呢有机会呢酝酿个反弹，但是呢你要提防这只是一个死猫跳的行情，如果反弹上来再续破底的话，就是另外一个跌幅的开始。所以呢这边呢短线上呢还是虽然说还没跌破9400，但是呢跌破9600之后呢，多方部位真的要开始减码了，那甚至呢加大你的空方力道。这边呢多空同时操作，多空同时保护，这边呢更多的多空讯息呢，欢迎各位投资朋友加入志宏哥的 FB 股期小鸭子还是 Lite， 那志宏哥呢在上面呢都会及时跟大家分享多空的资讯，那也欢迎大家加入志宏哥的长田投专案，影片下方呢都有相关的表单连结，志宏哥欢迎大家加入，谢谢。本公司以往之绩效不保证未来获利，且与所推荐分析之个别有价证券无不当之财务利益关系。本节目资料仅供参考，投资人应独立判断、审慎评估并自负投资风险。